关心天气，今天各地区还是晴朗炎热，但是随着太平洋高压势力减弱，午后雷阵雨从今天开始要变多了，包含在中南部的山区、近山区，还有大台北跟宜兰地区，在中午过后到下午这段时间降雨几率提高。那目前看起来，未来这个礼拜并没有比较强的热带扰动接近台湾，主要都还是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气温上来说，目前各地区高温32到34度，跟昨天同一时间比起来稍微降低一些。不过提醒您，现在紫外线还是在过量到危险等级，中午前后出门的话，还是做好防晒。详细的天气预测提供给您。